妖怪，以各种身份隐藏在人类的城市里。他们也许是你的同事、朋友，或许是你昨天刚认识的一个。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猫有灵性的很。就这个我看着有眼缘啊。出院了。这打听打听不是没有难度的，少给我来这套。我跟你讲，名贵，姓沈，沈卫。三番五次的来打扰工作，这让我很为难呀。你是来吓唬我的吗？我说我喜欢。爱情关系上面的事情，我不太懂。但是从生物正常来说，少则三天，多则三年。多巴胺和去甲肾上腺素就会停止分泌。你身上流淌着高贵的血，却偏要和这个低贱的人类纠缠不清，死甘堕落，执迷不悟。放开，我来体验。